盘点那些最美的女孩。美女，你贵姓啊？姓陈。当您多少？21岁。二十一岁啊？对，01年的，21岁。为什么会去选择这个行业呢？怎么讲呢，感觉安庆的最低工资就是3-4千，送这个7-8千块钱啊，而且能带孩子。带什么孩子？你妹妹吗？我自己的孩子。你弟弟？你自己的孩子？对。那你怎么这么早就有孩子了？这是？对啊，江西结婚都早。你结婚是属于冲动型的那种吗？不是啊，就是只要不读书就有人跟你相亲。您的另一半是安庆人吗？不是，江西的。那你另一半是从事什么行业？没有。没有是什么意思？2019年去世走了。2019年就去？嗯。那你们是什么时候结婚的？2018年结的婚啊。就刚生完宝宝？没有啊，宝5-6个月吧。是什么原因啊？嗯，就是事故嘛。哦，就出车祸了是吧？对。这对不起。没事，我都无所谓。那你当时是怎么调整的过来啊？我在想。因为刚开始我们两个人还是在婆家的，然后后来走了，还没有半个月一个月吧，然后婆婆拿到了那个赔偿金呢，就把我们赶出来了，知道吧？是因为这个，嗯。他自己的孙女他不要。在江西，延续只能是儿子，女儿不算。真不容易。这有什么不容易的？现在不吃苦，什么时候吃苦啊？对不对？才21岁，正是吃苦的时候。刚开始6个月的时候啊，就在安庆送外卖，就背着前面卖。那要遇到爬楼的那种没有电梯的怎么办？年轻人不爬楼，谁爬楼？了不起，真了不起。那你为什么要离开老家到这来了？因为我的爸妈不同意我带我孩子，因为说因为你21岁，以后可能有更好的生活。但是我不是这么想，我既然生下他，我肯定要负责任的呀。不负责任为什么要生他呢？对不对？我妈妈是为我好，她心疼她自己的女儿，但我也心疼我的女儿，对吧？她在都是我想过的生活。母爱真的是太伟大了。没有啊，每个妈妈都是啊。女人啊，就是为母则刚。不过硬扛。不过每个月我就拿3500块钱，你认我是吧？你还认我这个老公是吧？我认你，我认你，我都认你。你明天再看这个视频，我还是会认。那你不会再对我说一句怨言是吧？不会。这方面我绝对不会说，几年都给你买不了一个包。无所谓，你赚20万的时候我也舍不得买包。不行，我孩子来了嘛，现在得给你两千，你再问我，还能啥呢？你不是说你过年才回来了吗？你怎么现在就我出差才2个月，你一直在这摆摊啊？也不是，我就是在家太无聊。别再说，我就是想。帮你早点还给你创业欠的钱，债我自己来就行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因为我就是想让你早点娶我。结婚这几年，你最烦他什么？他呀，一个月工资就那么少，还死要面子，哪像我闺蜜，人家老公啊，说送包就送包，说送衣服就送衣服，还有啊，特别懒，每次执行任务回来啊，倒头就睡。哎呀，也不洗澡，也不做家务，就说自己累呀累呀，大事小事都要我操心。别人家孩子啊，都是爸妈一起开家长会，哪像我们家，从来都是我一个人。他呀，只管生不管养，哎，什么事儿啊，都指望不上他。那你最想对他说什么呢？如果有可能的话。我想说，老公，7月6号那次任务，咱能不能不去参加？我可以不要包，我也不要衣服，哎，
不洗澡就不洗澡了，大事小事我都能办。可是我跟孩子不能没有你啊，老公。如果颜色是天空的一封信，能不能再我和孩子都想你了。再来一个、啊、当家的喝多了没，走带你回家。没有，弟妹真漂亮，怪不得她老夸你。我也很骄傲。哥哥，我为什么跟你吃路边摊子这么开心啊？我不吃，给你喝一口来。不对，慢点吃。我是不是特别便宜呀、啊？为什么我结婚都不要彩礼的？乖，别人有的你都没有的。拥挤，用尽余生的勇气，只为能靠近你。